当当当当，螺蛳粉生鱼宴今天直接穿白色衣服吃螺蛳粉，真的是个勇士。30多度的成都，我跟你讲，留在这里来吃，我说这实话都真爱粉了，又没风扇又没空调，超级大炸弹虎皮大猪蹄儿，这台重头戏王炸直接。Hello， 我是丹妮姐妹们。哎呀，其实今天本来不打算拍视频的，但是呢，这个妆，哇塞，我觉得不能浪费，所以我们就去吃一个我收藏很久的一家螺蛳粉，走吧。又是这一条熟悉的路，有没有姐妹记得？我记得。哦，那你说啊，你说啊。就是那个东北麻辣烫。哦，对啊，对啊，好聪明啊！我有点社恐了，我现在去点餐了，好热，好热。它有螺丝切粉。我要吃圆的，我要特辣，我要特辣，行。我还要个炒的，也要特辣。酸笋炒鸡酒，虎皮鸡爪2个，螺丝肉肠、猪皮、炸猪肺我也要，南花串也要，炸蛋也要。我要加一个虎皮猪蹄，空心菜也要。看这么好看，过来吃成年猪。148一个，当当当当，螺蛳粉生鱼宴今天直接，陪我喝一口，求求你了，好热，我先干一口。这个我们点的外卖，就是我之前说南门这边很好吃的那家小米辣的干巴，我点的是一个素拼，里面就是豆干啊、藕片啊、土豆啊、折耳根啊这种，还有那个腐竹、香菜、葱、小米椒，哎呀，好吃。它其实就是小米辣的那种生辣的味道，它真的是，只要它没打烊，只要我在成都，它绝对是我的夜宵。特辣螺蛳粉，穿白色衣服吃螺蛳粉，真的是个勇士，勇士来的。我把腿给我擦开，脆皮同款，真是，好吃的，哎，它汤很香哎，那它特辣我觉得一般般。它粉也是我喜欢那种软一点、糯一点。突然觉得空心菜有点阻挡进攻了。空心菜。杆杆里边全是汤汁，跟吸管一样，直接喝汤直接这样，好，那我们接着买，那你转，腐竹。腐竹泡软了，鲜辣的汤汁又混合着腐竹一点点那种豆香，有一丢丢甜味儿。你看遇到特别好吃的洋葱话都不会跟我讲的，那埋头苦干。人之常情。可惜了，唐燕今天没来。怎么这么快？这底下就说完了，你还没开始啊，姐。我给你们看洋方的，这是芳姐的螺丝切粉，帮你尝一下。谢谢分担。我觉得这个粉应该也好吃，感觉很吸味儿。它汤底我觉得是带有一丢丢回甜味儿的那种，我喜欢。然后吃一下炒的。爆炒螺蛳粉儿，看着很油润，它粉是稍微湿润一点的那种口感。它锅气超浓郁，是不是？好好吃这个炒的。而且炒的会更辣一点，更扒味儿一点。干它！
我来吃这个酸笋炒的虎皮鸡爪，是不是？真的那个炒的还挺大。它酸笋炒的这个鸡爪味道还行，但是我觉得酸笋的味道太淡了。就你吃鸡爪，你完全吃不到酸笋的味道，就感觉鸡爪是鸡爪，酸笋是酸笋，两个人是分家的状态。他们俩今天肯定吵架了。来，朋友们，这台重头戏，这个虎皮大猪蹄儿，你看它跟我的拳头啊，比我拳头还要大，感觉今天不该穿睡衣来吃的。哇，猪皮里面好糯。这个必须蘸着汤吃。哇，在吃到这种东西的时候，我词就很穷了，我说不出来，我只会哇。我不管了，大不了晚上回去洗衣服。哇，我爱就补出这一节是那种瘦肉。哎，我之前还有收藏在，好像是在龙泉还是在哪儿的，也是一家螺蛳粉，看起来很好吃，主要是他们家那个炒的感觉非常的美妙。我加一点这个红油了。你好，请问你是丹妮吗？啊，是，可以合照。可以。哎，幸好今天穿这么好看。谢谢你，没事。哎呀，真好，今天穿这么好看找我合照哦。没事，我素颜的时候也会跟大家拍，随便发。随便发吗？那我可拿去打广告了。那不行。真的有。真的吗？哪儿啊？这一点，没事，原谅他。超级大炸的就是唐丹妮，王炸直接。妈呀！哇，还会乱飙，感觉我的嘴巴都抱不住它的汤汁，你知道吗？这是真的，炸猪皮，哇，我好久没吃到这种炸猪皮了，脆脆的。满满的空气感，它这个肉肠是螺丝肉肠，里面有螺丝嘞。就是你具体说有什么不一样，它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不一样。麻辣口里面有螺丝，这个还是可以的。噔噔，虎皮鸡爪。突然觉得这个，对，这个炒的更好吃，更有味，味道更浓。我们还先去哪家？南花串。好好喝汤。好喝，那我们说拜拜，我们慢慢吃了。那我们今天什么聊这里，下期见，拜拜。